大家好，今個星期嘅一周法庭新聞重點，首推92千案。首先係案中3名經審訊之後，裁定串謀導致相當可能會危害生命或財產嘅爆炸罪成嘅被告判刑。當中被控方形容為危險人物嘅被告何卓維判囚18年，另外2名被告各判監16年8個月。同案其中2名獲判無罪嘅被告則向法庭申請訟費，但遭駁回。法官喺判詞中指2人均係明顯自招嫌疑。此外，同案另一名獲判無罪嘅被告吳子樂遭警方國安處拘捕，指吳子樂喺2019年反修例示威活動中製造同提供弓箭等武器，煽惑他人參與暴動等罪。法庭拒絕吳子樂嘅保釋申請。最後，城中名人何伯夫婦鬧分手，2人疑因打鬥同稱受傷送院，各被控1項有意圖而傷人罪。案件轉介區域法院首次提訊，何太因精神問題留醫而未能出庭。法官質疑何太要開庭就入院，為免影響案件進度，法官決定將案件分拆處理。有組織罪案及3合會調查科於2020年3月搗破一個名為92簽嘅極端恐怖組織，懷疑涉及同年1月至2月嘅明愛醫院、深圳灣口岸同埋港鐵羅湖站3宗爆炸品案，共有8名男女被落案控告。案件喺高等法院經過196日審訊之後，陪審團早前裁定其中3男被告串謀導致相當可能會危害生命或者財產嘅爆炸罪成，本月27號判刑。被控方形容為危險人物嘅被告何卓維判監18年。其餘2名罪成被告李嘉賓同張家俊分別判囚16年8個月。另外，何卓維2019年刑毀罪成，當時獲判緩刑，但因佢於緩刑期間犯下本案，違反緩刑令，需額外服刑6日。法官陳仲衡判刑時引述各被告嘅心理報告，指何卓維嘅重犯機會高，李嘉賓悔意有限，張家俊更被法官指係成個串謀嘅核心成員，根本毫無悔意。陳官指本案喺同類罪行中屬最嚴重，對公眾同警方嘅人身安全構成巨大危險，判刑需反映公眾對此類罪行嘅厭惡。至於同案5名脫罪嘅被告，當中女大學生何培恩同埋測量員周浩文，早前向法庭申請訟費，法官陳仲衡喺何卓維等人判刑當日頒下判詞，拒絕2人嘅訟費申請。陳官喺判詞中指，何培恩曾經到涉案嘅宏創方503室，佢同何卓維喺 Telegram 信息中有提到醫院同港鐵嘅爆炸事件，相關對話內容亦同涉案關鍵事件嘅發生日期時間吻合，認為何培恩明顯自招嫌疑。至於周浩文，陳官指喺佢嘅睡房揾到化學物品，周亦曾經出入涉案宏創方503室同1008室等，均同佢企圖製造炸彈嘅指控相關。警方喺周嘅 Telegram 賬戶更揾到唔少涉及製造爆炸品有關嘅對話，認為周同樣係明顯自招嫌疑。而同樣喺92千案中脫罪嘅吳子樂，同報稱係攝影師嘅陳維亮，本月28號被警方國安處拘捕，指控佢哋喺2019年反修例示威活動中製造同提供弓箭等武器，煽惑他人參與暴動，觸犯公安條例下嘅串謀煽惑暴動罪。吳子樂另外被加控煽惑暴動罪。2人喺西九龍裁判法院提堂時，吳子樂申請保釋，遭控方反對，指控罪性質嚴重及被告有機會潛逃。總裁判官蘇惠德最終下令打2名被告即時還押，12月15日再提訊。最後係何伯同何太葉秀定由熱戀到鬧分手，成為熱話人物。2人早前疑喺居所嘅升降機大堂打鬥，同稱受傷送院，結果各被控1項有意圖而傷人罪。案件日前轉介區域法院提訊，控方庭上透露何太因精神問題留醫，未能出庭。法官陳廣慈質疑何太要開庭就入院，又冇法律代表。陳官建議將2名被告嘅案件分拆處理，費事何太下次提訊時有頭暈身熱，不斷將案件押後不理想。最終何太案押後至11月13號再訊，何伯案則押後到出年1月13號再訊。今個星期法庭新聞告一段落，下個星期再見。